在旁边这个地方，对，我们俩就在旁边这样子。他们在讲些什么？我跟你讲，那个可以再开辟另外一个节目。对，双子金疮了，那太好笑了，真的很好笑。我们常常讲一些有的没的啊，不能播的。好了，没关系啦，闲聊嘛。哎呀，天王天后传，哎呦，传婚讯哎，怎么回事？圈最近爆出婚事不断，首波刘德华因为一趟大马之行而无奈公开他与朱丽倩的关系，甚至被媒体挖出其实两人早在去年已经结婚。而天王不好当，华仔也在结婚证书被拍到后无奈在自己网站上去跟支持他的歌迷道歉，也希望大家能够接受他迟来的坦白。天王的公开也引发许多歌迷的心碎，不过华仔这段低调24年的感情终于修成正果，其实许多网友都抱持祝福的态度。在刘德华爆发了结婚的消息后，另一位四大天王黎明也被传出已经与乐基儿结婚了。两人交往4年后，也在去年跟刘德华一样在赌城完婚。而另一位香港天后杨千嬅也在这一波赌城结婚风波中被爆出。香港天王天后相继爆出的婚讯也影响了中港台的明星们。棒棒糖中的阿伟身为华仔的头号粉丝，想给华仔祝福，也了解身为偶像艺人的心酸。我觉得做他的歌迷应该是给予他最大的支持啊，不管他做什么都给他最大的肯定。那我希望媒体或是朋友可以给他多一点空间，然后他可以做自己想要做的事。那我相信华仔哥呢，如果他真的有什么事想要讲的时候，他一定会公开跟大家就是解释或者讲明一切。而阿妹阿密特之前也碰过结婚生子传言的困扰，特别在日前签唱会时，希望大家能别放大看艺人的恋情，就是祝福嘛，就是祝福所有的每一个人的感情都可以按照自己所要的然后顺利这样子。香港演艺圈大姐吴君如也在日前来台湾时表示问候过刘德华，她也希望大家给予这些天王们祝福。我真的不想透露他私人的一些东西，因为他都很保护他家人嘛，然后我不想在他第三者，我是外人去透露。我觉得每一个人结婚我都会很开心，因为每一个人都是好朋友，黎明都是好朋友，所以无论谁结婚，你我的答案都是祝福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 。天王天后一举一动都是媒体的焦点，艺人除了要背负许多社会责任，还有很多偶像压力，不过艺人也是人，大家应该给予艺人的婚姻最大的祝福。吴佩仪的整理报道。哎，为什么那个结婚那个是可以被查出来的、啊？他去那个地方啊？啊，怎么可以问呢？我不知道，他就是用电脑查吧。这个应该不对吧？怎么可以公布？记者哎，不要闹了。我是说他怎么可以？除了天堂跟地狱以外，其他地方他们都查得到。太可怕了，不是啦，我是说他不能说什么，我要查一下到底有没有。可是就是查出来啊。这个是我，这不对，对啊，这样不好啦。对啊，很可怕，而且之前曹哥也是啊。曹哥怎么了？之前曹哥结婚也是被查出来的啊，有吗？对啊，就是被人家流出来啊，所以我觉得有一些时候啊，就是道德很重要，就是你在工作的时候啊，有一些事情不可以流出去，就不能流出去，嗯，你知道吗？说不定有一些时候是，你知道？对啊，我觉得艺人呢，真的，他虽然带给大家快乐之余哦，有时候又是大家又想要去知道他更多的私人的一些事情。对对，所以就变成是很多事情都被放大。结婚它是一个很正常的事情，结婚应该要祝福。但是他如果今天是天王跟天后的话，他可能就被棒很大，嗯，对不对？那今天身为歌迷的我们呢，我觉得像，但一定有些歌迷很伤心很难过，但是我觉得祝福的一定胜过那些难过的歌迷。对，所以你有结婚吗？我当然还没有结婚呢。有，你去基隆查。好，基隆市特搜小组。没有，但是从祥丰街开始查。但是我觉得，因为我上次看了一个报道，他说从来不说谎的华仔。对。为什么用这个标题去讲一个？对啊，为什么要这样框住他？他一定有自己的一些事情，他没有办法跟大家来讲的。嗯，对不对？有很多东西都是不想去跟大家分享，但是你今天一讲了啊，好，我只能讲了。嗯，对不对？他可能是不想让别人知道的事情。对啊，就其实还是要有点隐私给艺人呐、啊。对啊，对，要有点空间嘛，那我们才会表现出更好的一面给大家。对，只是当天有人跟我讲说，刘德华跟他牵手了。我看到那一张报纸，我觉得哇，好开心哦！对，我觉得那一幕应该是很多人都想看到的。对，都觉得他终于
应该要替他们感到开心才对。对对对，那身为歌迷的我们应该是要更注意。那个跟演艺圈的事情有两码子事嘛？对啊，他宣传专辑不是宣传老婆，对不对？对啊，那他发片、啊、或是他拍电影宣传老婆。我的意思就是他不，他是他私人的个事情，对不对？今天你来宣传的是啊，我老婆，不是嘛？你懂吗？我们要注意是在他的工作上面的努力跟敬业的，他是让很多的艺人呢是学习的目标，对对，但是他私人那件事情，他是可以自己保管的，对，他有保险箱可以锁起来的，他没有必要可以跟他。但我觉得黎明啊，或者其他人也被查到这些人，他们不知道心里面怎么想，他们已经关我屁事啊，为什么我也被爆出来了？对不对？我觉得那个时候都适婚年龄了，对啊，当然啊，对，你要想哦。其实艺人的压力有什么？好，你有粉丝压力，对，你有家人的压力，对，爸爸妈妈只有你一个男生小孩的话，嗯，什么时候生小孩啊？抱个孙子给爸爸抱。对，你知道，如果因为很多家长的最大的心愿是什么？可以看到你结婚生小孩，而且还可以抱孙，然后最希望可以听到那个小孩叫你阿公哦，阿嬷，天伦，你懂吗？这个可能就是我可能有经历过的那个事情，所以我懂得。就是会那件事没有经历过，你结过婚？就是我爸爸没有看到我结婚，然后没有看到我生小孩，嗯，那种感觉你会觉得好像少了给了家人什么东西，对，你懂那个感觉？我懂，我懂，我懂。对，所以有时候我们当歌迷的人一定要站在另外一个角度去想这件事情，嗯，对啊，如果是你们呢，将心比心，将心比心，他也是人，对，他也需要爱情，对，可能大家真的是哦，像大家所说，隐藏了20几年，没错，他是为了什么？也为了大家，他也为了大家不要去忘记他敬业努力的那一块，而去而去弄转移到啊，你跟他怎么样？最近怎么样啊？啊，分手了，为什么分手？啊，你看怎么样？啊，命里说你们可能会明年分手哦。嗯，就他是被你们节目在上面做文章的。对你还没有结婚，你还没有结婚，你刚在一起的时候，人家说你们可以在一起多久？对，命里节目可能就开始。啊，结果结婚了以后呢，命里节目就说你们可以在一起，结婚之后可以。一起共度多久？对，要小心，明年可能会哈、啊、遇到第三者啊。那怎么样去避免呢？在门口放5个铜板哈、啊，那可以把他的，你一天当中呢没有被捡走的话呢，那算你幸运。对对，所以我觉得大家要去专注到艺人的表演，对，而不是他私人的一些事情。真的，他不想公开了，我们就不要去问他。没错，像我们节目，哎，大家常关注我们节目的人，哪一次看到我们问过哪一个艺人绯闻的事情？根本就没有，对不对？你们自己讲，我们都不问来宾，他可能前几天跟谁拍到，我们也不会去问他。我们绝对绝口不提问这种事情。对，我们大不了在，因为将心比心嘛。对，是不是？是不是？因为你其实也蛮多弱点的，所以我不问他嘛，我不攻他，他也不会攻我嘛。因为他如果反将一军，是不是？哇塞！对啊，所以我觉得让艺人来这边就是专注到他的专辑，没有错，他的表演。对，问那些绯闻干嘛？我们是要去捧他的这些作品，艺人本来就可以交朋友的嘛。对啊，他交一交，没事没事，上报了。哦，都为什么呢？对，别这样嘛，这样我们就不敢交朋友了。对，你不敢交朋友吗？如果被你交的还蛮勤的，你屁眼都乱讲。交的蛮勤的，交哎。人生不就是这样？人生亲情、爱情、友情，这是人生不可或缺的东西。对，亲情在就爱情，对不对？对不对？是不是？对啊，所以我觉得大家不要太放大。所以我们就公布了。你先讲，我再讲。来啊，来说啊。我没有女朋友啊，是不是？我也没有啊。那要公布什么？哎，情人节当天，我在哪里？你在哪里？你在哪里？我跟我朋友在一起，你在哪里？我在工作啊。情人节我在店里面弄店里的事情，你拍安档戏吗？我在用店里的事情，可以用到几点？真的啦，用到几点？我店里面最近在办展，我要换展览的一些事情，有没有？嗯，对啊，嗯，我传点什么办趴那个单身 party， 要办单身 party， 有哦，我们办单身，我在弄一些，也是工作啊，对不对？只是不是演艺圈的事啊，真的啦。旁边有谁讲啊？如果我说谎的话，现在我早就笑了，不笑了。真的啦，我在弄事情啦，好不好？这个行踪最近我都不让别人知道。关心一下我的这个，你知道工作的事情，好不好？对，上个礼拜我们在河岸留言有办一个小型的 mini concert， 怎么样呢？很棒，我自己觉得我表现的还 OK 啦。那我们来看这个新闻啊。小鬼黄
公升迷你专辑热卖30,000张，唱片公司也特别为他举办了巡回 live 演唱会。小鬼希望用歌声亲自来感谢歌迷。我有点吓一跳，因为我现在才知道，对啊，我以为只有10,000多而已，但是我觉得有破10,000，这一次我就已经很觉得很开心了。一开始黄鸿升就以鬼打墙开唱，还带来一连串自己喜爱歌手的歌，现场歌迷也随着他的歌声一起嗨了起来。